国民小学台语教材第9册第5课正月调。初一早，初二早，初3困甲饱，初4接神，初5过开，初6是养肥，初7七元，初8完全，初9天公生日，初10食食，11请囝婿，12请查某囝转来食暗糜仔配挂菜，13关老爷生，14月光，15是元宵暝，练习食鸡好起家，食发粿年年发，食红枣年年好，食圆仔规家团圆，食甜甜互你大趁钱，食龙眼趁钱若海涌，食红芪万事拢顺时，食韭菜久久长长，食菜头好菜头，叶味菜白花干炒青花枝，又一种菜色韭菜无sau会圆，无参糖会甜，又一种果子龙眼，声调变调练习。阿公公园大海海涌计算算盘亲切切开惊奇奇日保护护照主食食开变调公式。第一种5、7、3、2、1、7。第二种4变8。第三种8变4。第四种4变2。第5种8变3。